同学平安。不好意思，我戴口罩，因为我感冒有点严重。大家听得清楚哈？我今天要介绍的是断开掌控你的力量。那这本书是我觉得在我改稿的过程当中是我觉得非常的难改，但是也是非常精彩的一本书。我真的极力推荐大家哈，因为它是在就是我们这个特会罗伯兹弟兄牧师他一本非常重量级的一本书。然后这本书呢，它集结了其实它是集结3本它最畅销的著作。那有哪3本呢？就是一本是断开掌控的锁链，那一本是学习没有愧疚感的说不，还有一个是如何胜过仇敌的攻击。那我个人在看这本书的时候，我觉得我可以用经验2个字来形容。他这边比如说我先分享到，因为时间很有限，我先分享就直接进入我们的第一步，就是这个有关于掌控的断开掌控的这个力量这个部分。其实它里面提到很多非常精彩的一些内容，可是我今天特别提到一个关于这个部分内容的一个重点是不当的掌控。那什么叫做不当的掌控？他说其实在你周遭你看那些会掌控人的，他都不会是陌生人，他很可能都是你身边非常熟悉的人，很可能是你的牧师，很可能是你的好朋友。很可能是，反正你的母亲、你的父亲都有可能，他们就是一些掌控者为什么？因为你对这些人，如果一个陌生人他要来掌控你的话，你很可能直接就是拒绝。是如果一个你所熟悉的人，他对你有一些掌控的时候，你是不自觉的，因为你对他有相对的一个认识，相对的一个尊重，你就不会去提防这个部分。但是也因为这样，所以这个是最危险的一个部分。他说在这本书里面，他提到说一个掌控者的特征是什么样的？他说，一个掌控者，你可以去分辨什么样的人是有一些掌控者是在你的身边。他提到说，一个真正掌控的人，他其实他是一个心里面非常没有安全感的人。他可能就是表面上他是好像是别人是依赖他的，可是其实是他是透过一个掌控来依赖这个他周遭他所掌控的这些人。那你可能会觉得说，为什么他会这样子讲他说，因为这样子的人呢，他们心里面是非常害怕就是他被拒绝，所以说如果他没有透过这样的一个掌控的话，他这个掌控的一个力量会让他带来一个很大的一个安全感。那所以说通常这些掌控的人，他们有一个特征，他是为了达到他的目的他可能会透过他周遭的一些人来完成他所要做成的那些事情，或者是那些目的。那但是呢，这个掌控者的他的一个特质里面，他是可能他不是真正的去关心到他周遭所掌控这些人，他所关心的是他自己的一个真正要达到的那个目的跟目的。那这个我觉得他这个讲起来是有点严重但是我觉得他里面提到一个让我觉得非常印象非常深的，他说基督徒有时候我们在不自觉当中，我们就做了一个所谓的一种祷告。他说这种祷告是一种掌控的祷告，可能是我们不知道的。我看了之后，我真的非常惊讶。他说有时候我们在做一些祷告的时候，其实你所做的是一个巫术。他用巫术2个字来形容，我就觉得很可怕。怎么会？我们的祷告通常就是那么火热，那么的充满爱心，那么的为对方着想。可是为什么他说是用巫术2个字来形容？他说，其实常常我们做一些祷告的时候，我们是自己心里面，我希望那个事情达到我想要的那个样子，我想要的那个情况，所以我们就为这个人，为这个事情，我们就往这个方向来祷告。比如说，
我们今天我看到2个人他们在一起，我就真的是看不顺眼，我觉得他们不应该在一起。我就跟神祷告说，神啊，你应该就是用什么方法把它拆散。好，又或者是说，神啊，我今天看某某同事同工，我真的觉得我很不舒服。主啊，你应该怎么样来改变他？好，类似是这样子的祷告，我们都觉得说我们心里面是充满对他们的爱哦。可是他说这种你必须去查验，很可能当你在祷告的同时，你已经为魔鬼敞开了大门，就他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祷告，就成为一个破口。这个破口就让恶者有机会在对方的生命里面做破坏的工作。所以这样的祷告不但没有带来祝福，这样的祷告反而是一种咒诅。所以说他称这种祷告叫做巫术。好，所以我觉得说，这种如果说以基督徒来看的话，你会发现到说，这种祷告好像对我们而言，其实我们防不胜防。有时候你可能会发现到说，你自己陷入到一种很奇怪的光景里面，或许你可以跟神祷告一下，查验一下，是不是你知道到底有什么人在为你做这种巫术的祷告哦？真的是他可能是为了你好，可是事实上他是被恶者利用。所以我觉得，我今天这个部分我只是讲一点点可是我真的觉得它很精彩。好，那个时间有限，我进入下一个部分。我认为下一个部分就是如何没有罪疚感的说不。那这个部分我认为，我觉得它非常精彩的地方是说，我觉得所有的中国人，特别是中国人，应该要看这个部分。为什么？因为其实圣经上说，我们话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可是我们对中国人而言，我们常常说什么有关系就没关系，好，所以我们常常心里面其实我真的很想拒绝，可是我就是说不出口，因为我跟你的关系很好，那我就是说不出那个不。那罗伯兹他说他为什么会开始学习说这个不呢？是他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属灵的长辈，就曾经跟他讲，他就说我告诉你，在基督徒的一个服事当中。有2件最重要的事，有2句话是基督徒最需要说的。第一句话就是谢谢你，第2句话就是不。好，他说这两句话呢是最有恩膏的2句话。如果你在服事当中，你没有常常跟别人表达感谢的话，有时候你就是可能会在无意当中你就会造成一些伤害。那第2个就是最重要的就是不。他说不呢这个字是一个非常有恩膏的字。非常有恩膏的字。我当时在想，就是说，我自己在看这个部分的内容的时候，我其实我心里面我觉得我很痛心。如果说我早一点看到这个部分的教导，我想很多的有一个诗歌说，很多的痛苦是可以不要白白受的。那我真的觉得我就是早知道这个道理，我就很多的痛苦可以不用白白受，因为我知道说，我知道这个事情在罗伯兹这个书里面，他问的一句话，我觉得非常好。他说：“你想想看。”你有很多的麻烦，衍生出来的麻烦，是因为你说的好惹出来的，还是因为你说的不惹出来的？我觉得，真的有道理哦。我常常觉得我很多的麻烦事都是因为我说的好，所以之后呢，麻烦不断。为什么？因为其实当我们在说好的时候，其实我们心里面我们自己知道，有些事情是它不对的，但是我们为了关系，为了要维持那个关系，我们说好，我们不敢说那个不字。但是我觉得，他为什么说这句话是有恩膏的？因为当你开始就是用神的话、神的法则去分辨、去做一个准则，你心里面持守那个你知道是对的事情的时候，那你就可以很勇敢的跟对方讲“不”这个字。他说不是需要操练的。如果你在不断的去学习去操练这个字的时候，你会发现到你慢慢的，你可能刚开始的时候你觉得很尴尬。之后你会发现你是很用微笑在说不，就是你可以很坚定的，让对方知道说你觉得这个事情是不对的，所以你要让他了解。因为如果你今天知道说不，可是你却没有说出来的话，你之后你要为你说的这个好所付出的代价，远比你说不要大非常非常的多。好，所以。我觉得他这个部分的一个提醒真的是非常的好。所以我们关于说这个不的这个部分，其实在圣经里面就有好多的例子。扫罗是个很好的例子。
他应该，撒母耳跟他讲说，你要把那些全部都赶尽杀绝，他没有，他听了他百姓的话，他觉得说让他百姓觉得好像他是一个好王，可事实上他做的决定是非常大的一个错误。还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参孙，他没有跟大利拉说不，造成他自己跟整个以色列国的整个很大的一个亏损，然后之后神也没有办法再用他。所以你看看，当我们不说不的时候，你以为那只是一个很小的字，但是它为你的生命所带来的一个后果，却是非常严重。好，那这个是第二部分的这个部分。那第三部分它是有关于提到就是那个关于仇敌的一个攻击。那这个部分我很简单的一个分享，他说如何胜过仇敌的攻击。我觉得，我在看这部分的时候，我最大的一个感受是，其实很多光是这本书，在他掌控你的力量，我觉得不知道我们那时候有做一个民调，可是大家很多人就看到掌控两个字就啪啪了哈，就觉得说很害怕好像这个会觉得进入到很大的那种征战的那种领域里面。可是我那时候也跟小夏有讨论，我就觉得说，我们一定要用这么强烈的字眼嘛，因为我发现到在教会里面，你会发现到，可能包括你自己，或者是你周遭的一些弟兄姐妹，他们在碰到一些属灵征战的领域的东西的时候，他们会非常的退缩。为什么？因为他们不懂这个领域的事情，以至于呢，他们害怕，一害怕呢就退缩。一退缩呢，就不敢出去接触，所以说他们就处在一种无知的一个状态里面。可是无知是仇敌最喜欢的一个状态。你越是无知，那仇敌就越能够利用你的无知来攻击你。如果说你今天你要战胜你的仇敌，你必须要了解到说，你的仇敌是用什么方式，他有什么样的一个轨迹，能够在你的生命里面，来困扰你，来打击你。所以他提到说，其实从圣经里面，从旧约开始，有很多的一些记载，都把对于魔鬼、对于仇敌的一些作为、一些属性，其实都解释得非常清楚。包括耶稣带他的门徒，他也非常清楚的告诉他们说，也解释说魔鬼的一些动作、一些行为是什么。他对他的一些教导都是非常清楚的，所以耶稣一点都不会避讳谈到这个主题。可是我们在今天的一个教会的教导里面，我们常常在这个部分，我们是没有那么清楚去教导我们的弟兄姐妹的时候，他们处于一种害怕的状态，害怕就等于无知。所以当你在一个无知的一个情况里面的时候，你就成为仇敌最好的一个逾越的一个对象。所以说这个他这里面就有提到，比如说有一个你怎么知道你被仇敌攻击了？非常我真的时间已经到了，我最后讲一个，他说。你怎么知道你是被仇敌攻击了？我觉得这一部分就是刚刚今天早上黄哥跟我们分享，有一个部分有一个很好的辨识。当你发现到你在日常生活当中你失去对神的渴慕的时候，那时候你就是被仇敌攻击，因为你对神的话，你对属灵的事情没有胃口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就是被仇敌攻击。这个为什么？因为你的里面已经没有神啊。你没有神，仇敌当然就是有这个非常大的一个空间，非常多的一个机会能够来攻击你。所以这个时候，这其中一个分辨的一个征兆，你怎么样去知道说你自己已经是处在被攻击的一个状态里面。然后在这个书里面，它不只是教导你说，告诉你怎么样去分辨，它也告诉你怎么样去胜过这些仇敌各式各样的一些诡计、一些计谋，然后让你能够过一个得胜的生活。那我觉得这里面就是到处随便一翻都是宝藏所以我因为真的时间太短了，那我在这边没有办法很仔细的分享，但是我极力推荐大家，你们不要被这本书的名字吓到，它真的是它看起来是很有分量，但是它里面的这个信息真的是我们每个基督徒我们在这个时刻我们非常需要去认识、了解和明白的。谢谢大家。